家里面孩子咳嗽，一定不要上来就雾化。很多家长一看到孩子感冒咳嗽，就赶紧给孩子做家庭雾化。其实这种做法很容易导致雾化滥用，那不仅可能让孩子产生对药物的耐药性，还可能会削弱孩子自身对病毒的抵抗力。那么什么情况下要雾化呢？雾化确实是在某些疾病当中非常有效，比如说支气管哮喘、肺炎支原体感染、喘息性细支气管炎、毛细支气管炎等等。那这些疾病呢，孩子需要做雾化治疗才能够缓解症状。但如果孩子只是单纯的感冒咳嗽，尤其是没有喘息的症状，其实是完全没有必要进行雾化的。